这里啦，对不对？差不多你要上班时间到了啦。你证件给我一下好不好？你证件给我一下。我们要离开了。哦，没事。你需要送医？不用啊。不用啊。好，我先宣读他权利。收到。拜拜。好。先让他们跟这。那这样我们就来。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谢谢。好，我跟你讲哦，大哥。去医院哦，然后我们刚刚查证你身份跟你的家人确认过，啊，你确定你是通缉哦，你是逃不逃犯啊？现在时间哦，13年2月27日哦，晚上23时50分哦，经查证身份哦。对不对啊？然后你现在查哦，我们查那个小电脑，经过确认哦，你是逃不逃犯哦？最好15分钟。嗯。